大家好，这里是喵妹说电影。今天喵妹要为大家分享电影《换皮》。一夜之后，凯拉突然掉了许多头发，记忆力也开始衰退，她只能从那些只言片语中得知自己的名字，打电话给手机上备注的家，可拨通的却是公寓内的座机。凯拉非常疑惑，手指也接连出现了蜕皮，她只是轻轻一撕，没想到整块的皮肤就这样脱落了。凯拉被吓坏了，走出房间时不小心晕了过去，好心的邻居索菲亚将她送到了自己的房间。对方都在这儿住了大半年，凯拉却对她一点印象也没有。虽然并不认识眼前的女人，但她能感觉到对方的友好。索菲亚倒了点酒，两人边喝边聊，凯拉也试图从索菲亚那获得一丝线索，一时间两人越聊越投机，相见恨晚。就在碰杯时，凯拉一不小心用力过猛，撞碎了的杯子碎玻璃渣掉了一地，索菲亚的脚被划破了一块皮。看到这儿，凯拉下意识地拿起了那块皮，偷偷来到洗手间，将这块皮覆盖在自己脱皮的手指上。神奇的一幕发生了，那块皮和自己的皮肤竟粘合在了一起。得知对方的症状后，索菲亚建议凯拉去看看医生，而凯拉也在家里看到了自己曾经预约医生的记录，她顺着上面的地址找了过去。经常为他治疗的是医院里的一名博士，博士对凯拉非常熟悉，而凯拉依旧是一点也想不起来了。他告诉博士，自己的皮肤撕下来却能快速愈合，希望能进行皮肤移植，可博士却不认同这一方案，因为在移植过程中，身体可能会排斥新的皮肤，而且按照凯拉目前情况来看，新的皮肤很可能还会出现脱皮的现象，他们必须先了解皮肤衰老的原因，才能确定治疗方案。博士留下了凯拉的一些皮肤组织进行化验，但是化验结果却需要48小时，凯拉等不了这么久了，皮肤状态越来越糟，甚至开始向周围蔓延。为了让自己恢复正常，凯拉的心中升起了邪念，她悄悄进了停尸间，既然自己能快速愈合，用死人的皮肤岂不是更方便？凯拉终于为自己换皮成功了，这种效果让她很惊喜，可好景不长，新的皮肤出现了排斥反应，再次脱落。为了美丽，她只能踏上了杀人换皮这条不归路。与此同时，索菲亚在夜间跟踪起了凯拉，好在她只是因为喜欢凯拉才跟踪她的，一次次的试探两人互生好感。一段时间后，凯拉再次找到博士询问治疗方案，然而博士依旧让她等待，又是等。凯拉的耐心已经被耗尽，她越发觉得不对劲了。入夜，趁着医院没人，她偷到了自己的档案袋，带回家与索菲亚一同观看。没想到她的真正身份是一位60多岁的老太太。为了重返青春，凯拉自愿参与了博士的实验。虽然实验之后，她真的回到了年轻时的模样，但同时也失去了记忆，忘记了自己的丈夫女儿。最可怕的是，她会一直受到皮肤溃烂的折磨。好在身边的索菲亚还依旧陪伴着她。但此时凯拉的皮肤越来越糟糕了，脱皮现象蔓延至了全身。索菲亚劝她回博士身边去，或许这样还有办法。凯拉说什么也不同意，她觉得索菲亚有些不对劲。等到刑务过来，已经被强制带去了实验室。原来索菲亚一直都是研究所里的工作人员，她是为了监视凯拉而来。此时博士将凯拉绑在手术台上进行研究，看到这一幕，索菲亚不忍了。在两人相处的过程中，她已经对凯拉有了感情，为了救她，索菲亚杀死了博士，两个人一起逃跑，但凯拉的内心已经病态，为了美貌，她对一旁的研究员下了手。当索菲亚看到这一切时，已经明白一切都无法挽回了，如果她继续放纵凯拉，那么将会有更多的女孩牺牲。她忍痛结束了凯拉的生命。人对于美的追求是永无止境的，可是再美的皮囊终究抵御不了岁月的流逝，正所谓美人在骨不在皮，希望我们都能从容优雅地面对衰老。好啦，今天就说到这里啦，你的点赞和留言就是对喵妹